你永远有三个熊，英雄、枭雄、狗熊。当然我在台北农场，我选择第一条路，英雄的道路。失业五年后第一份工作就是担任北农总经理，韩国瑜相当珍惜。没有什么私心，是英雄的选择，下场可能非常悲惨。你看岳飞怎么死的，被热的柏油给浇死的，把柏油烧热丢到他身上，活活把他烫死，跟他儿子岳飞。你看袁崇焕怎么死的，把努尔哈赤都给杀了，遇到崇祯皇帝一块一块肉割下来冲上去，一口一口把他咬死。一切为公不见得有好下场，不见得，但是你问心无愧。进入新环境，边摸索边学习，聪明的韩国瑜从历史故事中找出谋略。我说很聪明，我也加入哥老队，他也变成老大。部队一看，哦，这是指挥官，又是我哥老队老大，好吧，继续走，就去打新疆去，对不对？我一进去就先抓兵王，不管你会计部、业务部、营业部、总公司，我先找出兵王是谁。这些人，一个眼神，一个动作，很多人都会听他们，因为他们是几十年的交情，我们是初来乍到。除了抓住员工的心，树立威信，建立好风气，当然很重要。商业变法从搬一个木头开始，最重要的，树立了政府讲话算话。担任北农总经理四年，带领员工冲出高绩效，韩国瑜坚持走英雄路，用自己的行事风格赢得员工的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